大家好，依然是你们心目中最帅的恒银，把这一首神曲送给你们。Music 是走曲儿。为你放弃做帝王，要你在我的身旁，去你妈了个屁帝王，不如做你的新郎。后宫佳丽绣三千，何必为我弃江山，英雄别过美人关，我请你稳坐这江山啊。就算三千又怎样，只有你在我心上，三千满朝文武将，管他谁能做丞相。十万大军在天池，弃江山你值不值，不就等到亡国时说，那是后悔几太迟。我已决定能江山，天下大乱与我何干，就算石虎堆成山，不如你的白玉山。且看外面尸骨成堆，陈家将军你举杯，心血书金满千飞，万古的骂名谁来背呀？是我弃了这江山，是我走出美人关，是我让石虎堆成山，千古骂名我承担。是我生前祸了国，是我害你犯下错，后人只会来骂佛，这是你笑的结果。是我不去坐龙椅，后人怎会去骂你，就算擦血流成雨，骂也该骂我自己。都说妲己把国亡，几人会去骂纣王，以后骂名流成行，都他妈怪我迷惑黄。就算擦血流成雨，我也不去坐龙椅，纵算江山千万里，不如孟宗那个你。你叫把那龙袍穿，你叫稳坐这江山，不叫把那红笺弹，臣妾不做美人关。爱妃所言也有理，可朕如何放弃你，如果再去坐龙椅，无法原谅我自己。等你平定了天下，解决所有的牵挂，四海升平心阳下，那时才会把你嫁。宁可不要帝王命，宁可不要千金令，只想和你的安宁，帝王命他天注定。宁可臣妾再卑微，宁可臣妾化成灰，只想你能把刀挥，臣妾带你了君王归。既然你说此言，那我送你下黄泉，时间我只要三年，定能收复这中原。等你平定了风云，为你奏响凯旋琴，那是归隐在山林，纵马狂歌梦天锦。好了，这首歌送给你们，记住我的直播间 ID 是15687，我的微信是407071321，谢谢。